第一步，来画一个大 C， 注意收点。近距离咱们来看一下第一步的手法和细节。鱼头位置哈，你看是屏风开始，平着啊去画，屏风开始啊向上，缓慢轻压，来注意收点，上宽下窄。你看啊，到这里我们就收成一条线，到鱼尾的末端。第二步哈，来，我们画出鱼嘴的位置。近距离咱们来看一下哈，慢动作解析。来，你看我的画笔啊，是平着的，平起平收，写一个小 N， 那它的嘴巴就画出来了。第三步啊，倾斜着哈，去画一个逗号线，那和鱼尾聚拢。哎，要注意哈，你看咱们开始的位置啊，你看是倾斜的，那倾斜来立起来，缓慢的去压。来压出一个上宽下细的线条，那注意收点，这些空缺的位置哈，我们用白色的笔尖部分去给它填满，看啊，这样就可以。第四步啊，同一支笔刷，两条 S 线啊，给它画出尾巴。来画重点，你看啊，我们给它点一个中心线，两边呢平行着，一共点3条的定位线。来，我们从定位线开始哈，你看，开始向里走。走一个 S 线，要注意它的方向哈和聚拢的位置啊。旁边的这第2条哈，来中间起笔也是一个 S 线哈，尽量的对称，注意收点。来，我们给它画出海豚的鱼鳍。画这个鱼鳍的时候要注意哈，你看它上下的这个大概的定位。来，先画出上面的背鳍，平着啊，你看先是平着，来向下压一点点。倾斜画一个小逗号，那属于一个小鱼鳍。下面的话也是同样的方法，你看也是平着线去画，哎，平着开始画，注意收尖。上面这个鱼鳍啊，我们错开身体一点点，来也是平着去画哈。你看平着，轻轻一压，哎，收一个小钩就可以了。然后拿出咱们的2号线条笔。给咱们的小海豚勾出外轮廓，拿出手中的画笔，咱们一起加油练起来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